这个糖纸是持续时间最长的。以前我拍过，就是拿着那个小圆的那种，拍了几次，没想到这次过来试运气，还看到一个颜色有点区别，把它拔了。这个根被虫吃了，软了就不用挖了。珊瑚菌它的上面被那个太阳晒坏了，看看能不能吃。太软了，被虫子吃烂了，不要了。这就算干了，可惜了，黄皮集中。然后这边又是2朵，太可惜了。看这根这么粗，刚才坏了一些，几天2、3天没来，还有这里都没坏。哇，这个根不知道长不长，这个根好像不长，拔拔。根也是被虫子吃了，所以不用挖了。这朵还是挺大的，可能有1两多2两。哇，这个下面还挺白的。这边这朵先把这个给它停上，然后这边这朵半开，这有个什么虫啊，我还以为是知了。啊，这个根细了就把它拔出来。1、2、3，哇，拔断了，填上。这2天我们这里别的菌子很少了，不下雨，就只能捡点这种集中了。继续，又是这种花。上次有网友评论说这是幽冥花，你看这是上次结果坏了的，然后又长出很多新的，好多。哇，秋天了还这么多虫子，跟我说，然后我也会拿回去吃了一次，露水集中，还是可以吃的。一朵漂亮的青头菌，哇，不下雨，菌子很干净，被虫子吃了。不过这种菌子被虫子吃很正常，收了。双圣草开花了，花很漂亮，跟那个仙鹤，白色的仙鹤翩翩起舞。为什么叫双圣草？因为它的根部是有2个坨坨。鸡油菌都晒干了，捡2朵回去。手机碰掉了。这个坏了，这个快晒干了，还可以。下面还有几朵，看一下能不能要。好像还有几朵可以要，这几朵应该可以，都晒得发白了。这个坏了，这大朵也坏了，上面这朵还可以。哎，也不行了，那几朵更不用说了。鸡油菌，看看还有几朵可以，但是太干了，这2天都晒得变色了。啊，这几朵虽然晒变色，不过还是可以。在底下这几朵还可以，这朵不行。哎，那个小的也不行了。哦，这些毒菌把我激动坏了，从远远看来一大片，还以为是集中。今天又来到这个废弃的鸡场，但是我发现了一只鸡，可能是以前遗留下的，看到没有？躲在那里。还带了一个小鸡，那个小鸡不见了，刚刚还看到一个小鸡，好像吓到它了。算了，快走吧。哇，好多蚊子，又看到2朵，可惜。哇，这个根被什么吃了？好大的一个根了，坏掉了。这一朵，上面这朵也被应该是老鼠啃了。太干了，这2天老鼠都没有水分吃了，都来吃这个鸡中了。我把这个坏的根拔出来，
但是啊，它底下还是白的，拿回去洗洗应该还可以吃，很硬，这个很脆。刚才没注意，这里也有一个，这帽子也是掉了，应该还能吃，拿回去吃了吧，可惜了，这2天少。这个把它这个刨一下，哦，1、2、3，哦，起来了。上面这个被老鼠吃了，看一下根大不大，大就把它刨一下，不大就不要了。呀，这个不要了。哇，超级漂亮的青头菌，这么远，都颜色这么好。干旱的时候，青头菌真的太漂亮了。游走了很长时间，终于在这里又发现了一朵鸡枞。这2天不下雨，别的菌子都捡不到了，就捡几朵鸡枞，而且这个还生虫了。哎呀，可惜了，怎么只有1朵啊？这根没有，这没什么根，一拔就出来了。底下还是白的，还是可以要。漂亮的青头菌，差点被我跨过去，没注意看。刚才以为是白鸡枞，从远远的看上来被太阳反光，跑上来又是这种。回家了，虽然是秋天了，但是爬山还是有点热。我朋友说他也捡了几朵，回去看一下。现在到我朋友家这里了，看一下收获。这是他捡的，刚才他说捡了几朵大鸡枞，哇，他捡的都很长，而且很宽啊，他捡的这个都是鸡枞，下面有几朵。再看一下，我就捡了，今天我捡的少，捡了几个假干巴菌，还有青头菌，下面还有鸡油菌，还有几朵鸡枞。不过我捡的质量感觉比他的要好一点点。哎呀，好了，今天视频就拍到这里，太热了，菌子太少了，就捡了鸡枞。